朋友们惊呆了，这个火焰乌贼的毒性真的是太强了。事情呢是这样的，昨天刚到的火焰乌贼，今天就躺板板了。于是，在好奇心的驱使下，我就把它的尸体喂给了薄荷虾。让我非常震惊的是，这个薄荷虾丝毫没有觉察到火焰乌贼的特别之处，直接囫囵吞枣的就把这个火焰乌贼给吃了。甚至在吃完之后，他还把乌贼的头盖骨塞到了石头缝里。紧接着过了十几分钟之后，这个薄荷虾的行为就不正常了。首先是它的四肢变得非常不协调，腿一个劲儿的打哆嗦，反应呢也变得愈发迟钝。像原来寄居蟹到它旁边早跑了，但是现在寄居蟹都马上要夹到它了，它还不跑，甚至寄居蟹都开始冻块了，它还像个木头一样在那儿一动不动，就感觉这薄荷虾的疼痛神经在吃完火焰乌贼之后好像短路了。随后更加让我惊讶的事情来了，就是薄荷虾的性格呢，由原来的非常警惕变成了现在的非常奔放。刚从寄居蟹手中逃脱，又跑来挑衅这只螃蟹，他这行为就好像故意想让螃蟹吃它一样。但是这个螃蟹却显得非常有定力，就是不吃。这中毒之后的薄荷虾给我的感觉就是他把之前想干不敢干的事儿全干一遍。但是他在挑衅另一只螃蟹的时候呢，就没有那么幸运了，直接被那只螃蟹给揪住了。这火焰乌贼难道是海中的毒蘑菇？这薄荷虾怕不是吃完火焰乌贼之后产生幻觉了吧？主动投怀送抱，牺牲自己喂饱别人的薄荷虾，我还是第一次见到。但是现在新的问题来了，就是这个螃蟹吃了火焰乌贼的薄荷虾之后会怎么样呢？一想到这儿，我就为这个螃蟹的身体健康感到担忧。但是我发现这个螃蟹就是死活不松手啊，抱着薄荷虾就是一顿乱啃，甚至他还担心我会和他抢这只薄荷虾。我才不跟你抢呢，你自己慢慢吃吧。